唔會啩，不過一派胡話。搭的士都恐怕，在紅隧路上塞晒，仲未返到公司急 call 嘛。雨天不可請假，落乜雨背心都濕夠晒，在沿路極大風壓，仲未黑雨，然後問候阿媽，屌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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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佬病殘吧！颱風極大如何站立就快撲街。放假才10號係山竹偉大，麻雀共良朋聚會，娛樂沒兩圈。定時話未8點風衣被除下。睇電視明明就話黃雨真嘛，馬俊偉游泳吧又返工對吧？颱風蔓延如10號，還是沒價比。報住電台唔會啩，不過一派胡話。油尖旺略道下大雨轟炸，大雨傘仍沒用，問我點躝街。